首先，我要说，这应该算是大家都能够做出来的一道菜，而经过我的解说，或许你也可以做出很好吃的一道菜。老实说，不过就是把9孔烤一烤，切一切，淋个酱，然后放上海菜，然后再淋个酱，有什么困难的呢？从最开始，你要去买9孔。至于这次要买活的还是冷冻的，其实我觉得没有差太多。先把9孔刷洗干净。如果你喜欢把黑黑黏黏混着沙子的东西放进嘴里的话，你也可以不要洗，没有关系。拿出你家那买了却从来没有开封过的漂亮烤架，放到炉台上开火预热。如果你家没有买了却从来没有开封过的漂亮烤架，你可以用去年中秋节用剩的烤架。如果你没有去年中秋节用剩的烤架，我建议你可以参考另一部9孔生鱼片的影片。把可爱的9孔一个一个壳朝下放到烤架上，这样烤9孔时沸腾的水分才不会立刻滴到你漂亮的烤架上。如果你觉得看到活9孔在烤架上扭来扭去挣扎的样子很可怜，你可以先把它拿到冷冻库冰个半小时再拿来烤。当然，你可以直接买冷冻的。不久，你就会听到9孔在烤架上发出咕叽咕叽的声音。壳所保留的水分让9孔处于半煎半煮半烤的状态，这样可以保持肉的水分，且熟得更快。你说半煎半煮半烤的话会多半个？你知道我小学3年级后数学就没有及格过吗？水分开始收干了，就可以翻面烤喽。要烤到表面金黄，但又不能烤到干掉，所以要记得翻回来确认一下烤得如何。如果烤得不够，就再翻回去烤一下。你看看这金黄酥脆的表面，是不是很诱人呢？烤好之后，就可以找个地方放凉，让紧缩的9孔肉放松一下。这个时候拿出2颗大蒜，把皮剥掉。反正现在要等9孔凉，没别的事做，可以慢慢剥。然后把大蒜切碎。你可以像我一样，工整的把大蒜切成1.5 mm 的方形，也可以乱打把它多烂。但就像我说的，反正现在没什么事做，练一下刀工也没什么坏处。
之后把切好的大蒜碎放入小锅中。现在我们来帮九孔去壳。如果你刚刚有正确的把它烤熟的话，应该很容易就可以用手把肉连同内脏剥下。觉得麻烦，你也可以用汤匙把它挖下来。接下来我们把内脏取下来，但千万不要把它丢掉哦。这道菜跟一般烤九孔包的不同之处，就在于用它的内脏所做的浓郁酱汁。请小心的把取下来的内脏收好啊。准备个容器还有筛网，然后把内脏倒进筛网，拿个汤匙或是刮刀，一边温柔而坚定地把内脏弄烂，一边把弄烂的内脏压过筛网。这个动作有个十分专业的名词，叫做过筛，也就是让物体通过筛网的意思。虽然过筛后它变得好像一坨但它可是让这道料理的味道进入另一个层次的关键角色。先把那坨内脏精华放在一边，在刚刚的大蒜中加入适量的橄榄油。怎么样叫适量呢？差不多每粒大蒜碎都可以泡在油里的量就可以了。放到炉子上用小火加热，千万不能用大火啊，要让橄榄油慢慢的萃取出大蒜的香味，不然大蒜味会被封住，而你得到的只会是一锅有焦味的黑蒜油。大蒜开始冒泡后约3分钟，就可以加入那坨内脏精华了。加入后要用更小火来煮，并让内脏和油充分混合，一样用油脆的方式带出内脏的风味。过不久，锅中就会开始充满浓稠的泡沫。这时就可以把火关掉，让酱汁放凉了。接下来把九孔切片吧。为了方便摆盘，我把它切成薄片。如果你刀工很烂如果你喜欢比较扎实的口感，可以直接切半就好，反正最后都要吃到肚子里的。然后拿出你家最有北欧感的盘子，如果没有，可以去 IKEA 找找，至少品牌是北欧的。反正这道是冷菜，逛一逛再回来摆盘也不迟。把九孔照你喜欢的方式放在盘子上。不要问我为什么要摆成像花瓣一样，明天我可能就会想把它排成长颈鹿也说不定。把
把萃取了内脏精华的酱汁淋上去，不要淋太多，只需1点就可以增加它的风味了。用含金莲叶增加一些香气，然后放上穿烫过的海菜。今天我用的是平常九孔吃的龙须菜，我知道有点像是脚尾饭的感觉，但你平常吃平价牛排时也会配玉米粒啊。拿一个可以盖紧的罐子，倒入巴萨米克醋还有初榨橄榄油，比例是油3醋1。如果你懒得用量杯，也可以直接透过罐子看下比例差不多就好了。盖上你那可以盖紧的盖子，要挤到1滴水都不会流出来，然后用力的摇它7749下，你就得到了乳化的油醋酱。最后将适量的油醋酱淋在海菜上，一道看起来高级到龙要飞出来的咸菜就完成了。烤过的九孔包 Q 弹而带着焦香，油醋的酸度从腹肌活着味蕾，龙须菜鲜明的海潮味和脆度，增加了整体的层次。而肝脏酱汁浓厚的鲜味与酸味，在齿间回荡而久久不散。你说为什么最后都要换成清油的口气呢？好啦，我们下次再见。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帮我按订阅、分享，然后按赞哦。然后记得帮我按下面的小铃铛，这样你才会收到我最新的讯息。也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跟我一起讨论你喜欢怎么样的影片哦。